诗经关雎应该读做关雎。关关毋是鸟仔声的拟声词，是飞悬悬的照音义。天命玄鸟，共离成双。有左二平的即字读鸟，鸟食的鸟，懒鸟、羊具共即字鸟，有法度生后事的鸟。闽南语习惯讲鸟，无习惯讲鸟。鸠、忠狗代表成熟的鸟类，嘛会使讲雄、雄猛。台湾定看到的乌鸠就真雄猛，大只的暗光鸟拢互毒耍的。即字鸠嘛会使读角、鸡角仔、鸭角仔，阮阿母定得讲的。飞悬悬就袂当时在河之洲，在是在的照音义，倒头栽的栽，鸟鸠栽落河洲要掠鱼。洲是泥泞之地，鸟鸠要掠鱼，形容要约女朋友，有法通吧？若用枯丝仔来约女朋友，无礼貌吧？悬悬鸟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甲骨先生教咱安尼读。